因带恁的，恁着听从顺服因，因为因为着恁的灵魂警醒，是将来着家己败劣的，恁着互因用欢喜来做，无用吐气，因为即个无利益恁。咱三个来吟圣诗220首，万军的主，至圣的厝。万军的主，至圣的厝，是你家己所在。主我上帝，你所牵挂，因为我大伊爱，我心愿望爱的有路，退到上帝的厝，心心仰体，求叫上帝永永我的主，地主大比切照徛起，你啊最少有好势，安稳自在伫你厝内，我往我主上帝，要我伫你遐徛起，你人真正有福，有主通靠时常互乐，每日享受快乐。一日记你圣殿徛起，脚赢千日的久，我愿过门伫主殿堂，无点歹人的厝，上主一段那日一半，那准顶拜保护，稳定永恒，无因主较真，人行你正路。请咱犹原徛伫用主教是咱的祈祷文，三个来祈祷。愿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摕你亲像伫天里。阮的儿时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伫带阮入去，就叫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所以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毕业岛林内受苦，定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过活，上天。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边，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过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请咱掀开伫圣诗后壁的启应文，启应文第40篇。
启应文第40篇，我有看到主坐伫宝座，伫真悬的所在。伫伊的周围有西拉兵天使，伫遐会徛底侍候。一声，现在，现在，现在，万军的统帅上帝，你的阳光充满全地，门厅因为呼应的声震动。迄时我讲。因为我是喙唇无清气的人，第声，我的目睭有看到王万军的统帅上主，有一个西拉弗天使陪伫我遮，陪你来我遮。将炭为我的喙唇讲。你的罪过已经除去。我搁听见主的声讲，我通找啥人？这声，我就讲，我伫遮，请找我。请咱三工压头来祈祷。阮伫天地的爸，全能的上帝，即时阮住伫圣殿，阮看见侪侪因为疫情无见面的兄弟姊妹，即是阮做伙。阮满心感谢你满满的恩典，亲像旧约时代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你带领阮通过21世纪的大瘟疫，阮对隔离到自执。对家乡到平安，对厝内到教会，阮搁一摆来到你的面头前，阮敬拜阿罗你，嘛爱听你宝贵的话。疫情带来世界的改变，总是这永远无变的是上帝。你的救恩伫每一个时代，信你的人显现。阮人类伫苦难中，一摆一摆看到你是真国活的上帝。是历史，嘛是阮生命的主宰。求你特别适度怜悯伫这个时代，求你特别看顾伫疫情中受苦的人，圣神安慰病痛中的、适度亲人的、经济困苦的，亲像你伫历史中带领引带仰望你的人相共。求主伫苦难中，通过圣神的念力、信徒水的见证，感动搁较侪的人，会当搁深来认捌你。今仔日是阮教会临时会员好会，阮要选出长职，求圣神会当运行伫阮的好会中间，通过人的选举，成就上帝的好调。伫今仔日竞选合上帝心意的萝卜，伫伊的教会来服侍你。伫你好调竞选当工的时，阮嘛为着教会所有的同工、执事、牧长来祈祷。互阮行代志会当合伫阮所受的好调，伫逐项顶悬谦卑、温柔、用吞忍、仁爱、宽容，伫以守圣神所赏赐的合一，帮助阮伫事工中注心看上帝，看无家己，专心找上帝你的带领。求主保守即马冬天要到，帮助即个疫情会当伫全世界受到控制。保守阮的国家伫变动的时期中，会当仰望你，会当有福气领受你所赏赐的平安，嘛带领阮的教会伫社会、伫社区，会当带来上帝的祝福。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阿门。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恳求你听阮求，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听阮。
阮困求的声。今仔日学乐的时间，咱是请到圣歌少年团体来服侍吼，因要吟的诗是送你这对翅膀。真多谢少年团体真4月服侍。
咱三个来读圣经。第一位的圣经记载伫以西结书33章第1节到11节。第1节，耶和华的话临到我讲：人子啊，你着对本国的百姓讲话，甲因讲：我予刀剑临到一国的时，迄一国的百姓对因中间拣一人设立伊做守望的。伊看见刀剑临到迄所在，若分孝角警戒正百姓，既若听见孝角的声，无受警戒的，刀剑要来抄灭伊，伊的罪要归伫伊的头壳顶。伊听见扫角的声，无受警戒，伊的罪就要归伫伊本身。伊若受警戒，就会救家己的性命。世事守望的人看见刀剑到，无分扫角，抵到百姓无受警戒，刀剑来杀死因中间的一人。迄个人虽然死伫伊的罪，总是我要对守望的人讨伊失落性命的罪。人子啊，我安尼设立你做以色列家守望的人，所以你着听我的喙内所讲的话，替我警戒因。我对歹人讲：歹人啊，你的确会死。你若无开喙警戒歹人，互伊离开所行的路，即个歹人要死伫伊的罪。总是我要对你讨伊失落性命的罪。即使你警戒歹人越转离开所行的路，伊犹原毋越转离开，伊要死伫伊的罪，你就会救你的活命。人子啊，你着对以色列家讲：恁常常安尼讲，阮的过失，阮的罪恶伫阮的心上，阮是因为安尼渐渐消无，太可会活啊！你若对因讲，主耶和华讲，我记我用话来咒詛，我断断无欢喜歹人死无，独欢喜歹人越转离开所行的路来活。以色列家啊，恁着越倒转离开歹路，恁啥事要处死啊？第二位的圣经记载伫彼得前书第5章第1节到11节。彼得前书第5章第1节。所以恁中间的长老，我苦劝因，我也当做长老，也做基督受苦的见证，也三角有份，特别显现的阳光。恁着照顾伫恁中间上帝的羊群来监督伊，毋是对勉强，是甘心照上帝，毋是为着毋合宜的钱，是对欢喜的意思，也毋是伫所交代恁的做主，是做羊群的模样。就大牧者显现的时，恁要得到未衰退阳光的冕旒。恁少年人着降服长老，恁大家也拢着用谦顺做衫穿来衫服侍，因为上帝指着骄傲的，施恩互谦卑的，所以着家己谦卑，伫上帝大气力的手下，互伊到时高升恁。恁用繁琐挂虑的交付伊，因为伊关心伫恁。着节制，着警醒，恁的对敌就是魔鬼，亲像豹会使四过行，得找所通吞食的。恁对神坚固，着抵挡因。在恁众兄弟伫世间也经过这样的苦难，搁万事稳定的上帝，就是捌伫基督吊恁，得着伊永远的阳光的。伫恁暂时受苦的了后，家己要互恁矫正、坚固、勇行，全然归伊，到代代。阿免。讲到咱时间交互牧师，伊要讲的题目是守护者。现在小可，我爱看的个电视，哪会无开？我着定定爱开。
请咱做伙同心来祈祷。现在，至圣圣洁的上帝，今仔日阮踏入伫圣殿，亲像早时以赛亚先知，伫上帝你的荣光、你的权能、你的伟大中间，看见阮的卑微、阮的罪过。真正亲像以赛亚所感受的，阮是喙唇无清气，佮踮伫喙唇无清气的人的中间。这个世间真侪声音，阮有时嘛无管制阮的喙，去讲无应该讲的话。主啊，恳求你，亲像早时用天使摕火炭捂阮的喙唇，互阮会通得到清气来调见你。求你即时，亲像早时伫圣殿显现的荣光，也显现伫阮即个会中。特别，阮感谢你，伫疫情的中间。阮真无把握，是毋是伫10月30日会通来开一个好会，三甲伫遮来呼召出上帝你要用的工人。感谢主，伫你认为适当的时，互阮今仔日会通伫遮，为着阮即个属灵的大家庭来呼召出守护的人。主啊，恳求你帮助阮，互阮伫阮甲你敬拜，听见你呼召讲我通找见什么人的时。愿正受阮的囝儿欢喜对你讲，我伫遮，请你找我，也求你帮助阮，互阮亲像彼得对这长老的勉励，也诚做阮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勉励。因为魔鬼亲像好会使四过行，咧找挺好吞食的人，求你互阮每一人会通守望相助，伫即个团体，伫即个同行天路的。教会每一个兄弟姊妹，一个都无失落，阮会通伫上帝面前领受迄个永远的荣光。恳求你的圣神临在伫阮的中间，互阮伫今仔日，不管阮的敬拜、阮的会员的大会，拢会通真顺序来进行。也盼望上帝你继续扶持祝福，伫你的名所设立的台北人民教会，祈祷靠耶稣的名来求，阿门。今仔日我用这个题目“守护者”来甲大家三甲勉励。我毋知你感觉你最近敢会紧张？事实上，咱的国防部长甲咱讲，伊做兵40几年来，毋捌亲像即马遮尔紧张过。台海的紧张的情势，实际上是咱即马逐工咧看报纸，咱拢会感受到，总是。至少我家己本身无啥物感觉会紧张咧吼，毋知是为着安那。拜登伫遐讲，如果真正中国真正来要来用武力统一，美军愿意来帮咱，当然这会通安咱的心啦吼。总是逐工虽然安尼讲，咱毋知影中国内部有啥物款的变化因也是定定派飞机来伫即个所在踅来踅去。有时我咧想即马。飞机的速度遐紧，随上伊临时若甲你挖一个方向吼，半点钟就到台北啊。所以随上是情势不知紧张啦吼。总是咱敢若一方面相信咱家己有迄个能力至少毋是遐尼简单会通互你用武力统一去咱的空军咱的这军方的人，也是这雷达站，也是各方面，咱拢。有咧注意遮，有咧替咱警醒，所以虽然咱遮做礼拜无一定即马中国的军机伫遐咧飞，咱会安心，因为有人咧替我警戒，有人咧替我注意遮个代志，咧守护着咱。事实上，毋是干那军事的方面有人咧守护咱，生活中有足侪无名英雄咧守护咱的生活。譬如讲咱即马 COVID-19 的这个代志。咱感觉，台湾伫全世界来讲，咱的 CDC 实在是不知值得学了吼。伊会通伫遐甲控制甲真好势。咱已经几啊天无本土的病例，这防疫指挥中心一定考虑足侪，收集足侪资料，免防堵即个病毒会通来到咱的这社区内底。那么真感谢咱中间有真侪第一线医护人员，伫迄个
无家己性命的危险去照顾这需要照顾的人。咱就嘛一直咧期待疫苗的研发，将来有口服的，这科学家因伫实验室内底，这生产疫苗的，边境管制的人员，甚至防疫计程车，这些人拢咧守护咱的健康。毋是安尼，咱需要军队、消防队，若火灾的时阵，若村里长、气象局甲咱讲，即摆你爱注意哦，你若出去讨海的时阵，即个有风台的来，海巡署伫遐防止遐偷渡等等，环保局保护咱的空气的品质，食物件、食药素，足侪遮个代志，这些咱拢无注意到，总是拢伫咱的周围。当然，咱成长的过程嘛，真侪人咧守护咱。咱会通诚做到今仔日，是真侪人守护着咱的父母、咱的亲人、厝里的人、朋友，甲咱拉一把，咱的同事、咱的同学，生活中咱拢需要这个守护者。所以，咱嘛爱诚做一个守护者，咱嘛爱诚做别人的守护者，迄预警系统。你若有机会看，伫美国，即马当然恐怖攻击可能较少。所以你定定会看到这个标志，有 C3型、C3型。因为伫迄个恐怖攻击真严重的时阵，今日是 Halloween， 今日万圣节。有一年万圣节伫曼哈顿遐都有恐怖攻击所以这恐怖分子因利用一寡活动伫波士顿的迄个马拉松赛，伫迄个所在来发动一寡恐攻，所以咱会通看见。当然，情治系统因爱真有效去注意这个极端团体是毋是有啥物动作。当然，因嘛需要移民政策内底来管制对这个宗教的极端分子，因一定有咧控制。总是较重要就是全民的守望者啦。咱爱互相注意。所以真侪所在讲有 C3型、C3型，你伫机场看到一个皮包无人摕，你爱紧去甲有关的人讲，迄个等伫遐，迄内底毋知是毋是炸药，是毋是有啥物件？所以就是望讲全民守望，逐个人拢是守护者，来维持这个社会治安。守望者、守护、看守护卫 （Watchman） 伫逐个时代，咱拢会，你若做过兵的人，我相信你一定拢徛过卫兵。逐个拢咧困的时阵，一定要有几个人徛伫遐警醒，伫迄个所在，随时保持警戒状态，毋是干那惊外来的攻击。即个 Watchman 也是讲，遮个人嘛是咧守护内部，毋通互伊腐败去。所以咱拢一定有迄种的迄个体制，伫迄个所在咧顾咱整体。团体的这个安全，因为群体所有的人的性命交在你的手中。你若失落警醒，点菜被侵入，也是伫战争的中间，规然就无去。所以有时咧做兵听讲以前金门水鬼起来，卫兵若无水，就规个去互蒙去。所以这个 Watchman 这个守望者真重要，伊爱坚守岗位，伊随时爱注意出声来警告，知影讲恁即马有人来攻击咱爱起来。我想每一个时代、每一个群体，甚至咱每一个人，拢需要守护者，拢需要有人伫咱周围来帮助咱。上帝是一个守护的上帝。列下16章第9節，伊講耶和華的目睭佇全地看來看去啦。上帝，這個聖經甲咱講，上帝目睭時常咧看來看去。既若專心伊的，伊要顯明伊的氣力；當咱需要的時陣，伊要幫助咱。伊是守護者，伊是咧保守看顧咱的。毋那呢特別遐個卑微，感覺講我已經互氣殺的人，上帝特別看顧伊。所以創世記16章。哈甲去阿伯拉罕甲伊趕出去，伊帶即個以實瑪利佇曠野，那上帝佇迄個所在顯現來幫助伊。哈甲感覺非常的驚訝，真驚喜。講你是看見逐項的上帝，你知影我的委屈，你知影我今仔已經走投無路，連佇遮
连伫旷野，连我这个卑微的人，你也看见我，你是看见我迄个上帝嘛？伊说对上帝有另外一层的这个认捌，伊是守护的上帝，伊保守伊的百姓，特别遐受欺杀的人。上帝嘛是信实的上帝，伊咧信守伊所讲的话，爱有一天爱实现。毋那圣经咧讲，毋是干那上帝做守护的上帝，伊差遣天使来守护咱。我会记得无久以前，我也拜用这来做讲道。教会传统，特别是天主教，一直讲每一个人拢有 guardian angel， 你每一个人拢有一个天使，上帝特别差遣来保守看顾，诚做你一生的帮助，帮助你脱离遐个危险。圣经的根据伫诗篇34篇讲，耶和华的使者伫敬畏伊的人，四围扎营来拯救因。诗人伫圣神的感动下面讲，每一个敬畏上帝的人，伊差遣伊的使者来拯救咱。诗篇91篇，因为伊要为着你吩咐伊的使者，伫你一切路来保护你，伊要用手扶持你，免得你的脚踏着石。上帝吩咐伊的使者来扶持、来帮助咱，伫咱需要的时阵来帮助咱。所以上帝是守护的上帝，伊也差遣天使来守护咱。总是毋是安尼尔，人也受命令，你爱诚做一个地球的守护者。所以咱咧看创世纪第2章讲，上帝创造这个世间，建立这个爱甸乐园了后，伊就将迄个人来下伫迄个爱甸乐园内底来建造、来固守、来固守。我互你去经营，互你去保守、去照顾，来建造。所以咱受呼召来诚做一个关键。上帝交代你，这个爱甸乐园、这个世界、这个宇宙是上帝创造的。总是我真放心来交托予人，你来看守、经营，来帮助你。所以人类的责任就是去护卫、去保守这个。所以即摆咧讲这个地球即摆已经一直咧暖化，咱要安怎去啊？这是咱的责任，是每一个人类的责任。保守诚做大自然的管家，甲一个守护者，毋是干那诚做这个大自然、这植物、动物的伊嘛命令咱爱成为彼此的守护者，恁爱彼此来守护。所以你若读创世纪吼，上帝吼甲亚当、甲头前遐对话内底，上帝问两个问题。当亚当犯罪了后，伊讲你伫倒位？因走去秘，毋敢见上帝，知影讲我已经违抗上帝的命令。上帝问伊讲：上帝敢毋知亚当伫倒位？伊若是万管的上帝，当然知影亚当伫秘伫，咱要走去倒位去相逼上帝。所以伊故意甲问讲：你伫倒位？你是毋是已经意识到讲？我本来甲你安排伫即个位置，总是你家己选，你已经离开，你应该做一个管家，应该伫即个顺服、伫遵守上帝诫命里面，你已经偏离了，已经走去啊！你走去倒位去啊？你已经走啊，家己嘛毋知影家己伫什么所在。第二个问题是，第一个凶杀案，亚伯互该问抬死了，耶和华问该人讲：你的小弟亚伯伫倒位？你的小弟亚伯伫什么所在？意思讲，你是毋是你嘛爱照顾你的小弟？你爱照顾你边仔的人？你是毋是袂记你嘛爱互相守护的责任？上帝当然知影，该阮已经甲亚伯杀死啊。总是伊伫迄个所在，故意问讲：你的小弟伫什么所在？随上人犯罪了后，咱拢偏离上帝安排咱应该徛的道路，互咱大夫讲我无爱做管家，我要做这地球的主人。人是万物之灵，我要安怎来使用这个大自然的资源是我的自由。咱都已经放弃对上帝领袖做一个管家，咱要家己做上帝。咱嘛已经离开。你甲我爱彼此守护迄种的责任，
所以地受到咒诅。有刺梨，有这三星，咱都爱肝老满面才会通得到食。人对其他的人，嘛因为咱的罪，互咱甲人疏离啊。爱电龙园，亚当夏娃赤身肉体，未感觉见效，没有距离，没有秘密，没有罪恶，总是罪，互咱就是翁仔某嘛是疏离。甲兄弟莫讲，所以该阮对上帝甲伊问讲阿伯伫什么所在时阵，伊对上帝大言不惭讲：我敢有迄个责任爱去看守我的兄弟嘛？我敢是我的 brother keeper 嘛？我敢爱做伊的保姆嘛？伊讲得大言不惭，袂感觉安那迄种。咱随上毋是干该阮啦。伫咱的心理上，伫咱实际生活上，咱嘛是安尼讲，日头赤呀，当随人顾性命，我哪有都通顾你较济？咱毋是讲人不为己，天诛地灭，这个是天理啊！我顾我家己一点都没有错。是啦，咱会爱顾家己，总是咱是毋是也爱去关心伫咱周围的人，因为咱受交代，诚做咱兄弟，诚做这个守护者。因为人的罪恶，所以地教无法度通彼此诚做守护者。上帝逐时代呼召先知讲，你爱诚做守护者，爱对百姓提出警告，你有责任。所以咱头先读以西结书，伫逐时代，毋是讲以西结亚里面嘛是共款，这先知伊诚做一个分扫角的人，吹哨者。咱知影即马有时咧讲伫一个团体内底有迄种所谓吹哨者，这个团体咧腐败啊！我爱甲分来警告，来提起讲，即个有人咧贪污，有人咧什么？咱伫逐时代爱诚做一个吹哨者。今日咱所读的圣经内底，以西结受呼召来诚做一个吹哨者。伊讲：我设立你做以色列家守望的人。你的责任就是，你着听我嘴内所讲的话，另外将我的意思、将我的警告来警戒这百姓。因为我实在是唔甘这百姓伫罪恶中间就沉沦受灭亡，所以你着对因讲，主要我讲，我是我的用话来救抓。虽上歹人若离开伊的道路，我绝对互伊有机会。我无欢喜歹人死无，我搁较爱就是这行着路的人会通活倒转来，伫我爱因行的道路。所以，一个创造主苦口婆心的对于创造的人讲：以色列家啊，请活倒转来，请听这吹哨者，请听这守护者对恁讲的话，离开歹路，恁啥事？知影头前都危险，你要搁出死啊！伊毋若干那对这个歹人讲，伊随从对吹哨者这个守护者，卖警告甲改变的。以西结一开始受呼召，诚做一个守护者的时阵，上帝就甲伊讲：人子啊，有草刺，有刺梨伫你遐。随上你要做一个吹哨者，你要做一个闻哨角的人，会互讨厌。所以你是踮伫叶仔塘的中间啊！你若讲这人会来甲你定，会来甲你定。所以无得惊因，也无得惊因的话，因为因虽然是背逆的家，总是你要顾无得惊因的话，也无得因为因的面貌来惊吓。因检菜要听，总是检菜嘛唔听，总是你将我的话甲因讲。因为这个百姓极其背逆，然后伊甲以西结讲：你的责任做一个守护者，你就正确、勇敢将我的话传达给我的百姓。接受无接受，迄甲你无关系啊。因检菜要听，检菜唔听，你将应该讲的话讲给因听。所以一个守护者是正确。了解上帝话语，甲勇敢去传达。这个要安怎？这就对食消化上帝话来去。以西结第3章就安尼讲。上帝对以西结讲：人子啊，
着食你所得到的，着食即罐册，也着去对以色列家讲话，对安尼我开喙。这是一个意象哈，一个意象。以色列伫意象的中间，看见上帝将一本册互伊食，我就食迄罐册。佮对我讲，人主啊，将即罐我所互你的，食入你的腹肚，充满你的肠，我就食伊，喙内知伊的甜蜜，甜亲像蜜。所以，咱做一个守护者，咱做一个基督徒，是诚做即个社会分扫角的人。咱要对即个社会，要对即个，不管是政治、经济各方面，咱要发出上帝话语的时阵，提醒就讲我有正确去了解上帝意思，我有食消化上帝真理，然后才讲出迄个真理的话来嘛。所以正确传达去了解上帝，传达上帝旨为你正确去了解去食上帝话来开始。咱姊妹佫一届来鼓励咱大家来参加咱马太福音的读圣经。咱对咱的信仰，毋望大家会佫较智、佫较斟酌，因为上帝予咱的恩典，伊伫迄个所在要对咱显示伊的旨意，拢伫圣经的内底。咱最近咧读马太福音，伫咧灵修默想的中间，咱来分享，来食上帝话，然后咱检采，会通佫较正确来传达，来做一个守望的人。所以，一个守护者大概有几个必要的条件，就是伊定定爱警戒，随时留心听上帝的话，毋是照我的意思，毋是照我的意思来假冒圣旨来传达，是因为上帝交代我做这个工作，我都爱真清楚。第二，当然守护者是真敏感伫这个局势的变化，爱洞察先机，你才会通发出警讯。你若搁安尼落去，后来会安那？老实讲，以前我毋捌想过少子化是国家安全的危机啦。最近咱大开始咧警醒啊吼，迄个生产的人口高龄化佮少子化，这真正将来是一个值得烦恼的代志。这少年呢爱照顾一定，这种危机有一寡科学家，也是讲地球温室下，爱有人伫遐来知影讲。地球经咧变化，环境咧变化，社会咧变化，各方面变化，咱有甚物对策来未雨绸缪？所以，买关心这周围局势变化。当然，佫一个就是爱做乌鸦嘴啦，吼。咱讲忠言逆耳啦，有时咱讲的话人无讲真欢喜听。总是如果这是上帝爱我传达的，我就勇敢去传达。亲像亚利米一样，亚利米伊所讲的话，互伊的百姓对伊非常的无了解。伊一世人流目屎，总是伊领受一个守护者的责任来完成伊的使命。所以咧，咱讲耶华是一个守护者，伊是一个我的牧者，牧者就是一个守护者。伊定定爱为着羊来设想，爱找看倒位有草料，倒位有水泉，伫四面山谷来陪伴伊。所以，上帝的群体，咱教会这个团体，嘛会败坏，嘛会腐败，嘛有问题。咱需要有好的守护者。总是你若读以西结，你会知影讲，上帝对这宗教领袖非常的不满。伫以西结的时代吼，有时阮做牧师吼，咧读这以西结33章3节，读到小可会惊。伊讲吼。耶和华的话临到我讲，人主啊，你着宣传攻击以色列这牧者，你着宣传来对因讲，主耶和华对这牧者安尼讲，知的啊，以色列这牧者因为养饲家己，牧者你爱去养饲羊群啊，恁食伊的油，穿伊的毛，刣伊肥的，也无养饲羊群。软弱的你无去甲顾养，破病的你无甲伊医治，受伤的你无甲伊包，受赶着你无带因倒转来，失落的无去找，独用强迫严咧管辖这百姓。主耶和华安尼讲，我甲我的牧者要做对敌，对因的手对讨我的羊。哇，这个
话非常的严格，这是一个非常严格的一个警告。你做守护者，你都要尽忠于你的责任。你若开喙无警戒这个歹人，互伊离开伊所行的歹路，你点点无讲话顺，这个歹人会因为伊的罪来死。总是伊死的责任，我要对你对讨。我要对你对讨伊失落性命的罪。你敢敢诚做上帝对敌？我要甲我的牧者做对敌。是，这毋是干对牧师讲，我相信对咱的长老、执事，对咱每一个会友来讲，上帝将你安排伫这个家庭，你是这个家庭的老爸老母，也是足侪子孙，你是因的牧者。伫迄个所在，你爱警告、爱帮助，来引带因来归应伫上帝。好的守护者也会通得到好的报赏。头先是警告，即马这拢是报赏，好过真正的萝卜。你若安尼做，会通入你主人的快乐。有义的免流，要备办赏赐予你。当大牧者真正显现的时阵，你要得到迄个袂衰退、永光的免流。有警告，有奖赏，咱去选择的到底是甚物？所以，什么样守护者？每一人，像政府一直问讲，大家守望相助，伫社区内底，你若看见迄个伫遐咧爬人的铁桶，迄无一定擦啊，我都爱小画一下。咱睁大眼睛看咱周围，为着社区的安全，也咧问咱讲，你的兄弟是什么所在？今仔伊对咱若问到即个属灵的大家庭，讲今仔日某人无来，你的兄弟是什么所在？你的姊妹，你敢知影会去遐关心，会通去遐帮助，伊无一定当需要你的帮助。所以每一人拢是守望者，总是袂当干那靠每一人，因为随时上三个回箱都无水通啉啊啦。大家拢感觉迄个别人，大家人拢有责任啊，大家人拢无责任。所以随时上，咱看国家的安全，伊需要国安局，需要情报局，需要 Homeland Security， 伊要一个专责负责保持国家安全的单位，为全体安全来守望。教会嘛是安尼，教会这个团体，上帝呼召咱诚做一个中执会，来诚做同工，为着全体的成员来警醒，来料理这个家庭的大小的代志。咱这个教会这耶路撒冷的城墙，倒位有起起，有破去，有需要去补的，什么人咱关心袂到的，中执会咱来承担这种的责任起来。所以，随上咱逐个人拢是守护者，总是中执会爱负更大的责任。最后，我就是用彼得，伊做一个长老，伊免咧当做长老中执的，伊伫遐有讲即几句话，就是嘛，彼得前书第5章，伊对中执特别的勉励，伊讲恁中间做长老，我苦劝因，我嘛当做长老，伊用做长老同工的身份。长老是什么意思？是做耶稣基督受苦的见证，也有份伫要显现的荣光。所以长老也是讲咱兄弟姊妹，咱彼此咱拢有这种的自我的了解。我今日诚做基督徒受呼召，诚做守护者，我是甲耶稣基督做同工。我要做耶稣受苦的见证人，我嘛欢喜甲主同担这个重担，将来也一定会三角有分享基督的荣耀。所以第一个勉励就是，咱来做基督的见证。如果咱尽忠到尾，你会甲伊分享上帝要予咱的荣光。第二个，伊讲恁着照顾恁中间上帝羊群，来监督伊，毋是对勉强，是甘心照上帝。毋是为着无合意的钱，是对欢喜的意思。所以，伊爱咱伫上帝管家来照顾、来看守上帝羊群，料理上帝家。原则毋是照某人的意思，毋是讲张牧师啊，你主任牧师，你的意思就是上帝的意思。伊讲是照上帝，是甘心，是照上帝。咱做伙来找上帝的旨意，来料理咱的教会，来照顾上帝羊群。你的内心是欢欢喜喜，毋是都去互选着不得已都按塞推拢袂掉，是欢喜甘愿来承受的。
伊讲也毋是伫所交代恁的做主，意思就是讲，毋是你说了算啦，是上帝说了算。恁爱做羊群的模样，不是独断独行。咱感谢上帝，长老教会体制是一个合议制度，毋是讲牧师你的权柄就较大，无咱逐个人谦卑来追求上帝旨意，对咱教会的心意。所以毋是照什么人的意思，咱互圣神来引带，逐个来追求的一致，然后来努力，然后一个真要紧的要求，就是你凡事爱做正人的模范呐。咱来做正人的模范，不管伫听、伫信、伫万观顶，你来做正人的模范。所以，若安尼的时阵，大牧者显现的时阵，当主再临的时阵，当你到耶稣的迄个白色大宝座的审判台前，你要得到未衰退、荣光的冕旒。所以，这个过程虽然检测有困难、有委屈啊，侪人讲拢做白工，还是讲咱做到，大家拢是义务的。做到安尼流汗，互人嫌甲流烂，拢有咱有时会 complain 者，总是将来荣光的报赏是大的。包括咱团结会长嘛是安尼，团结干部嘛是安尼。我要争取迄个永恒的荣耀。彼得继续讲恁少年人，伊是特别讲少年人啦。我想咱规个教会拢共款。当然，咱有世代差异，少年人有新的想法。总是也尊重一寡长辈因人生的经验。幸福一张了，恁大家一用谦卑，大家拢真谦卑。少年人莫讲恁这逐项都毋捌，咱电脑即马佮做甲发展到啥物？你这也袂晓，你也袂晓上网。咱这较长辈莫甲遐少年讲你都人生还袂开始咧，你知影啥物？大家是用谦卑做三清来三服侍。少年人来服侍，年纪大来服侍少年人，因为上帝伫当骄傲是阮互谦卑的，所以咱毋是讲对少年人讲，对信徒来讲，对咱兄弟姊妹来讲，中即会引带带领，请咱谦卑来顺服。当然，咧做决策的人嘛，都爱谦卑，谦卑来做上帝工，毋是干那接受人的服务，咱嘛去服侍别人。谦卑讲着几啊届啦，着家己谦卑，然后倚靠上帝大气力的手下。如果你若通谦卑，佮倚靠上帝，将来上帝要高升咱。当然拄着困难，所以恁着用凡所看路的交付伊。因为这个世间即马真复杂，人甲人性格啦、想法啦，足无相像咧。咱有时一寡想法、一寡事工要推动，会拄着真侪阻碍。伊望咱用看路交付伊，因为伊关心伫你，伫伊家己的教会。然后伊讲着真侪代志，着警醒，爱注意魔鬼亲像迄个中国的军机伫遐射来射去，你找通吞食的人，所以彼此守护啦。莫低估迄个撒旦的能耐，莫失去警醒。上帝是咱的靠山，警醒，信心坚固，用信坚固，抵挡伊。伊讲，你甲即个撒旦，即个世界情节，毋是干那恁尔。正兄弟伫世间嘛，经过即种的苦难，伫旧约时代，伫新约时代，所以用信心甲撒旦来争战，也知影。咱行过道路，毋是孤单的。事实上，有真侪信仰的前辈已经赢过世间的侪这挑战甲苦难。伊最后祝福就是，那尼万行稳定的上帝，伊今仔日耶稣基督呼召恁，得到伊永远的荣光。伊要呼召咱来得荣光的，毋是要呼召咱来伫遐来吐气来怨叹的。伫恁暂时受苦了后，上帝要互咱更较顺转、坚固、勇健，这个是最后的祝福。望这也诚做咱今日要选出的长老、执事，以及咱正大家一个真大的祝福。耶稣基督今日调我来，是要来领受迄个荣光，
是要伫即个所在来赢过世间一切的艰难甲困苦。咱用即个金句来彼此勉励，做伙来读。人主啊，我安尼设立你做以色列家守望的人，所以你着听我嘴内所讲的话，替我警戒伊。以西结33章第7节。兄弟姊妹，如果牧师中心若做毋对，请你嘛诚做一个守望的人，替上帝来警戒阮，请做伙来祈祷。主，阮感谢你，互阮会通诚做你所交代重大责任、互相守望的人。特别伫即个上帝名所设立的教会，主啊，阮望你会通兴起搁较侪，愿意互相守护、互相照顾。互阮即个团体虽然有撒旦亲像好会使四过行游，找空芳要攻击阮，也因为阮有上帝你通去倚靠，阮有警醒、有节制，也看到将来永远的阳光，欢喜忍受暂时的艰苦，就会通得胜，得到上帝你呼召阮永远要互阮所领到迄个阳光的冕旒，迄一天，求你听阮的祈祷，也祝福。伫阮下面要进行的即个中级的选举，圣神伫阮的中间来运行，上帝你通过正人的选票，呼召出你家己的工人来为阮服务，来为着南门教会守护，来成做一个上帝你所欢喜阳光的基体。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真多谢牧师的讲道勉励，咱三节来吟圣诗。圣诗612首，劲如好歹，变化无定。变故好歹变化无定，上帝在照顾你，念主持的运动免惊，上帝在照顾你，上帝在照顾你。
侪奉献，咱请小文技术甲会议技术来实现。感谢。谢谢。报告，今日咱真侪兄弟真久无见面吼，咱真欢喜做伙来敬拜上帝，嘛感谢少年团契会当参与今仔日的礼拜的音乐的事奉。今仔日是临时和会吼，今仔日咱小等报告煞，咱要来举行选举吼，咱用祈祷的心，用咱的选票来号召上帝所要采用的工人。今仔日所选出的中执，咱计划伫11月14号要就任，甲各团会会长做伙哦。迄天下礼拜后，第2场礼拜后嘛是有实体的中执会吼，请咱新旧任的中执会当备办心来参加。咱11月20号有时间检讨会吼，请咱也会备办心来参加。后礼拜的主日是台神的奉献主日吼，有院长蔡主任牧师要代表新学院来请安正道。咱请牧师来补充报告吼。伫咱要开始后会以前，毋知今仔日有新来的兄弟，我代表教会来需要介绍来甲恁欢迎无？毋知有啥物有无？好，若无咱来请咱小会书记吼，咱伊伫楼骹已经点名。来，请咱今日是毋是有符合着咱即个法规的规定的？大家平安，我是即个小会书记吴中勇长老吼。咱今仔日点名，我即马来报告吼。咱教会即马吉在人在吼，职伫的人嘛伫的，即个有312名吼。扣掉今仔日不可抗力的吼，请假也是讲出外出国的吼，也是咧住院的。扣掉30名，应该出席是282啦吼。咱照法规，咱282，咱来过半就会当成会吼。咱过半是143票，143个就成会。咱即摆点名已经有175名，有超过30个，所以咱成会吼，咱今仔日好会就已经成会，咱请时间交互议长。多谢。咱照法规吼，咱即个应该成会人数要143，咱今仔日真多谢咱大家真关心咱教会代志吼，所以已经有175，咱已经会通照法规来规定来成会吼。
请咱做伙来祈祷，咱来开始吼。天父，阮感谢你，互阮南门这个大家庭，伫遮一年一届有几个已经到任的长职需要搁定选举。主啊，阮知影你逐时代呼召人来成做你守护的人，愿照教会的规矩，伫即个所在来成立即个临时和会。恳求主你的圣神继续运行伫阮中间，伫你的感动下面，阮会通选出为着阮服务守护即个长职每一个人。愿你听阮的祈祷也甲阮三合一个祈祷靠耶稣的名来求，阿门。我先安尼讲吼，如果你若需要上厕所吼，拢自由啦吼。我先要求大家2项代志吼，要求大家会同意。第一项就是咱盛会人数143吼，咱要先选长老吼，长老选了，咱选执事。当然检查有一寡人为着有代志爱先离开吼，所以我要求咱大家就是，咱选举的迄个法规就是过半数做当选吼，所以咱今日若175，我若发第一次发票175票出去，要当选长老，你就爱安尼80几，爱88票就当选啦吼。若无当选，咱来进行第2届、第3届。我要求大家同意，就是讲，我第一次发票可能175，第二次无一定有几个人离开，剩172，总是还阁成会吼，成会没有问题。所以咱第二次过半数都毋是88，咱用172的半数。第三次，如果到第二次也选袂出来，第三次要选的时阵。大家同意讲，我们就由最高票的2位选出1位出来。如果后壁个足多的时阵，你可能3届选袂出来。所以到第3届进行选举的时阵，咱第2次就选，如果有那个情形，咱第2次算出来最高票2位作为我们第3次的候选人，就2位，这样可以吗？好。所以咱就是第一个，就是用发票数，总理发票数一定要高于143。如果到伫咱执事的选举到第3摆，咱已经在座无143个，咱就变做流会啊。所以尽量，我毋通真紧就会通完成，咱照安尼来进行，安尼敢好？好，安尼无拜托咱的长职来。如果你是已经设立会员制伫南门教会，请你举手，即马要发票互咱吼，要第一遍发的，即个就是长老的选举。咱遮今年无方选的长老甲执事来头前，咱要开始发票吼。长老甲执事。好 ，OK 无想选的。是，我想咱今仔日吼，长老的候选人拢总有10位吼，总是咱要选出3位为着咱，因为咱教会人较侪，有一寡人无啥熟悉，你知影人，毋知影什么人，所以我想讲，我会通请候选人吼，在场的候选人，请你来头前，互人知影你的名甲人斗起来，敢会使？我会通请即个今年长老的候选人来头前无吼？请石伯刚吼，我敬请声量吼，胡宗一、倪正雅。陈秀玲、陈宝思、杨明章、刘兆宏、蔡巡典、赖世珍、赖硕伦，请你来头前有伫咧遮，咱照这个次序排者，互大家知影是甚物人。咱遮选落去要选长老吼，你只能选3个吼，选3位吼。你若高4个就已经废票啊吼，你会通选3个、选2个、选1个都没有关，不过最后是选3个吼。即马长老候选人，请你来头前好无？咱真紧互大家知影认捌一下。拜托，我知影今日石伯刚因为教会伊的中原大学有代志，所以石伯刚今日无伫咱中间。搁落去是即个中一吼，中一兄，拜托你照安尼排吼。中一长老吼，郑雅，请你伫中一长老边另外这边。咱你介换过来吼，你请你。过来陈秀玲陈宝思，请你坐过行过来。杨明章刘兆宏今日敢若无来吼，刘兆宏无伫遮吼。蔡巡典、
顺电顺电长老有伫遮无？请你来一下好无？赖世珍、赖硕伦、今仔日有伫遮无？伫遮，请你行边啊。郑雅有来无？哦，郑雅有来吼。安是干那迄个赵宏蔡巡典呢？楼上都没有票。今摆遐咧分。OK， 请咱小注意一下吼，咱即马10个内底要选3个吼，即马你小可熟悉一下吼，石博刚今仔日无来啦吼，伊还有代志，胡宗一、倪正雅、陈秀玲、陈宝思、杨明章甲赖硕伦、赖世珍甲蔡巡典无伫遮，咱10个内底要选3个，请你交3个就好吼，咱。拜托青少年团体来到协助，好，多谢，咱请长老候选人吼，大家知影什么人啊吼，请先回座，谢谢你，谢谢你。如果你若选了票到了，先要上个厕所等等，请你自由啦吼。不过，如果咱会员若要先离开吼，小可互书记知一下好无吼？你若爱较早离开的时阵，请你小可互张牧师互咱书记知一下。OK 你即马摕到的选票，第一次选票是绿色的长老的选票，绿色的吼，绿色的。如果你若已经选好，请1楼少2张票，请还没有拿到票，请举手。要未摕到票，请举手。好，来拜托。如果你若已经写好，请你交予咱的中心吼。我们就可以开始呢计票哦，节省一些时间。还有人没有拿到吗？还有人没有拿到票吗？是的，要有人无摕到票，会员要未摕到票，请你给我知一下。好，即马长老第一次选票是绿色的，还有人没有拿到吗？现在来，是的，袂使先收票，未点迄个发票数嘞，稍等一下。我要不，你留的那一些还剩下多少？用剩下多少来算？用剩下多少来算？我们印了200张嘛。你要剩下多少来算？现在已经在收啊袂。OK 你若已经写好，请你交予咱的中心吼。来顶头，要有人无摕到无？要有人无摕到，你还没拿到，好，再搁欠一张，迄个彩秋家也无摕到票，楼顶，拜托咱中心来摕一张票来，楼顶搁减一张，还少1张票。来，楼下1楼有没有人？1楼有没有人还没有拿到票？楼上。是的，搁问一届吼，咱中间有人还未摕到票无？会员还未摕到票，请你举手。楼上少1张，楼上的还没有拿到。再一张。还要再1张。中央拜托你，请问看，咱安尼搁剩偌济吼？真实的吼，为着要速度较紧吼，请恁那咧讲话时阵爱注意那听车吼。我们希望进行快一点吼。
好，最后一届问啊吼，长老第一届选举选票还未摕到的人，请举手。迄个伫楼骹1楼有会员无摕到票无？迄个林秋兴在哪里？林秋兴，秋兴在这里吗？林秋兴刚刚报道哈，你有拿票哈，所以再加1票哈，176。啊，即马秋兴报道哈，所以我们有176个人哈。OK 啊，即马有一位会员报道，所以咱今仔日出席176个。好，然后那我们我们现在发出176张了，哦，176。 OK， 所以现在可以收了，咱即马收票来。咱今日会员出席176啊，第一次发票嘛176，所以今仔日若即马开票要过半数，爱89票，爱89票。好，咱第一次咧收票，人还未到无？长老的选举 ，Green 的都说了吗？好，安尼无请咱少年团结、青年团结来到我们分成3组哈，你们就在这里记一下哈，速度快一点哈，176票。不是，等他算出来哈。啊，迄个明安，那个 PowerPoint 可以写说我们现在176，有没有那个可以写吗？啊，顺说吼，咱中级的任期，照即马咱教会法规吼，任期是4年啦吼，4年。啊，因为咱大概咱教会中级吼，分做3个梯次吼，所以咱今年选，每年大概都无选啦吼，明年不是选举年啦，咱差不多4年内底有3年爱选啦，爱开合会。啊，明年大概是不需要开合会来选举哈。啊，因今日算出来，啊，今日算出来中心吼，啊，甲咱各团结的会长，咱望伫11月14，吼，2礼拜后咱公告了11月14就上任嘛吼。啊，头先啊报告写。上任了后，马上迄礼拜6，咱就要开事工研讨会来研讨啊，即个啊，明年度所要做的事工吼。好啊，因遮咧无用的中间吼，楼上我会通控制我的遥控袂？可以控制我的遥控吗？我来试试看哈，我来用一下。好，咱头先有一寡消息还未报吼，即摆有时间先互咱知。咱后礼拜吼是台湾新航医的纪念主日。啊，我多谢咱书记吼，啊，大家吼。安尼，因为咱头先发票出去176，总是到尾有人讲加退吼，所以佫退倒转来，我们还是175位吼，所以过半数还是88吼，希望咱大家知。好啊，咱佫继续看咱教会的消息吼，后礼拜新院第一场华语礼拜咱的教雄啊，第二场我们要这个礼拜刷了后吼。服务团结也几啊个月无聚会啊吼，那后礼拜咱第2场礼拜刷了后，咱要举行夜例会吼，啊，迄个真重要吼，特别对咱来讲啊，咱林静文律师吼，啊，伊要甲咱讲咱即个长辈啊抚养继承问题的这个讨论吼，
我想真实用。所以后礼拜副团嘅兄弟，请恁老咧吼，老咧来参加，对咱真有帮助的即个法律常识。过落去来报告就是明仔载台北中会的牧师娘会啦吼，牧师会，牧师娘会。明仔载台北中会的牧师娘大概30-40个人会来咱教会吼。因为咱地下室真好势，因伫遐要学做果酱啦吼，要做果酱，所以明仔载10点伫咱教会，伊叫咱教会来举行即个活动。拜二有台北中会的议会吼，伫大稻埕教会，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中会一直延到即马，所以拜二有中会吼，张牧师会去参加吼。今仔日。最近真侪上任啦项目吼，伫即个石牌仔教会吼，有一个团队要上任，即个是消息。咱即礼拜开始，咱教会社区服务即个智慧手机班吼，明仔载拜二啦吼，拜二完了恢复上课吼，伫9点，已经有30几个学员报名吼，因要伫地下室。所以，咱教会一寡志工伫遐斗点名、斗做这个代志，咱真多谢，这是社区服务吼。为着台岛的事项吼，咱为着即马足侪即个疫苗的供应施打拢咧顺利进行。也希望到年底时阵，咱的覆盖率会通到7成8成吼，会通互咱更较安心，为着这来祈祷。咱疫情后教会的事工也是团结活动，要安怎有新的气象，为着这来祈祷。咱的教会长老有9个吼，咱的执事安尼，每一个人，请咱伫祈祷内底来效念。最后恁目睭敢看有哈？咱来训练我们的眼力啦吼。咱的主日咯吼，小朋友主日咯吼，甲咱做伙咧读马太福音呢。足感谢这马太福音吼，因伫遐读，然后老师要求因吼爱写因的祈祷文啊吼。校长传这张相片给我吼，一个欧敏智吼，军理的查某囝吼，伊的祈祷吼用注音的啦。我本来是要甲翕无较大的，这样看无啥有呢吼。我读咱听好无？这爱用拼的，爱用中文拼音吼。第一项是讲忠心跟随神啦吼，忠心跟对上帝吼，忠心跟随神。认真学习服侍神吼，认真学习服侍神，这是第2抓，第3抓咧。好好读圣经，认识神的话语。国民学1年呢吼，咱真欢喜用注音写伊的祈祷文吼。伊要认真学习吼神知影伊的话语吼，这个是咱将来的希望。我真感谢主日学老师对伫咱主日的少年团契的辅导、青年团契的辅导、基石这一些同工的辛苦。第2项代志吼，我真歹势啦吼，不过吼也互咱知影吼，确定咱要转去的时阵吼。咱要等，如果你若有兴趣吼，咱会有准备，迄个肉粽啦吼。我拜托同工甲我斗分一本中信月刊啦吼。这本中信月刊内底是因为吼，我去年转来的时阵吼，唔知影哪有人主动来联络讲，你转来咱们教会第3摆吼，这真特别啦吼。就访问我为什么会阁转来咱们教会，所以。伊就访问我写一篇文章啦吼，
记载伫即个中信月刊内底，送我200-300本啦吼，足多咧吼。所以如果看下转去，恁若有兴趣吼，摕转去看啦吼。内底有一篇是讲伊来访问讲，我是安那搁倒转来南门教会，我牧会一寡过程吼，底一篇文章。如果你有兴趣，则欢迎你摕这吼，因为互我足多本，我嘛毋知要安怎处理吼。所以你若有兴趣，请你确定甲肉粽做伙摕倒转去，包肉粽嘛会使啦吼。是食了往迄七喙嘛无要紧啦吼。则看咱则家己去摕这个代志。咱第一次发票175票吼，88票过半数吼。我原来趁这个机会吼，咱做伙来甲蔡正和长老多谢伊久长伫南门教会的侍奉敢好，咱拍拍来甲伊多谢伊从少年为执事做甲长老，实在是真爱伊会通继续来帮助咱，总是法规的规定，就是讲70岁，包括牧师嘛共款吼，70岁就强制退休啦吼。咱真毋甘，毋过真感谢伊安尼30-40年内底，伫咱南门教会付出的一切吼。伊即届就变做届龄，就袂当搁互选啦吼。毋过咱心内非常的感谢蔡正和长老久长对咱教会的帮助吼，真感谢伊。我趁这个机会广告一下啦吼。如果你若已经洗礼，总是你的籍搁入别教会吼，欢迎你趁这个机会吼，甲你的籍吼转来伫南门教会这个属灵的大家庭吼。如果你若还未洗礼，还咧无道吼，毋望你会通考虑讲吼，来接受这个信仰吼，接受这个恩典。所以咱后一回是举行圣礼典，即马计划伫12月26吼，对，现在就过了2021年的最后一个主日吼。咱2021年的最后一个礼拜日，咱要收圣餐甲接受洗礼吼。所以如果若要转职要洗礼，请你互我知影，是互咱的干事知影。填一个表吼，咱伫12月26，咱要来收圣餐，咱要来圣礼典来送别2021年吼，所以请你考虑转职，也考虑这个洗礼吼。大家来开讲吼，我今日听一个代志吼，事实。咱南门教会随上是差不多中型啦吼，200-300人安尼吼。顶礼拜咱随明兄去参加双连教会吼。双连教会顶礼拜咧选长老吼，要选20几个长老吼。双连教会因会员偌侪呢？
千几个，迄毋知要安怎开好会。啊，听讲因盛会吼，因盛会所爱到800个啦，800个人同一个时间要选举吼。啊，到尾实际上靠咧，1900-600个人啦。到尾后礼拜正式出席600几个人吼。迄个书记毋知今仔日安尼差不多喂，还在计票。咱第一次张了发票175吼。咱第一次计票已经出来吼，大概可以看到的是，咱即摆已经有选出2个张了吼，有即个胡宗义甲蔡巡典，咱拍拍来甲因恭喜好不好？ OK， 好，咱需要进行第2届吼，所以咱就卖个已经动算就唔能够交啊。来，咱要个发票吼，这个第2轮吼，第2轮是这个浅蓝色的票吼，咱请发票的中级来头前。拜托咱中级如果你若最后举手吼，也会知影讲咱的会员因分较紧啦吼，摕到了咱会通选，这届敢若交一个吼，只有1位。 所以你那个名单里面，你只有勾选1位哈，唔通勾选2位以上的会票啊哈，勾选1位。我们在8位候选人里面选1位。 8位候选人里面选1位哈。这边敢选1位哈，这8个内底选1位就。如果要未摕到，请你举手好不好？还没有拿到的，拜托你。好，前面还有人没拿到，迄个王长乐在分哈，还没有拿到。选1位，选1位哈，刚才1位尔哈。 好，还没有，楼上还有人没拿到吗？楼顶遐人无摕到无？匡瑞你有摕到无？哦，那一边还有人没拿到，那边啊，举手的遐，举手的后面。1楼，请1楼的会员，请你起来摕好不？上来了哈。分选票的中级，你若剩的，请你赶紧摕倒转来哈，我们要知道发票数。 要人无摕到无？好，你剩的请你摕倒来，慢只收咧，慢只收咧吼，先算讲发几票，空白的请先拿回来，空白的请先拿回来，我们算发票数一下哈。慢只收咧吼，有人要未摕到无？还有人还没有第2次的蓝色的还没有拿到的，拢有啊吼。 拢有啊吼，后边还有人还未摕到，赖玲玲还1张，楼上还需要1张，楼上还需要1张，会使收啊。
啊，可以收了。那个剩下的票先拿回来，剩下的票没有了哈。好，大家都有选了哈，还一张是吧？还需要一张。啊，好，如果你选完了，楼上拜托有人去收票者，好不好？楼上拜托有同工去中姐去收者，好不好？速度，楼上要有人收，你敢摕红线地？这个红线地。张罗第2摆选举哈。好，最后一届你还未摕到第2届选票的人，请举手，不再花了哈。第2次蓝色的，好，啊，咱张罗第2届发票174哈，174票，所以过半数是87，嘛是共款。啊，咱第2届张罗选举发174，过半数是88吼，过半数88，拜托青年人家来斗算吼。咱中间吼，咱中间若有人身体需要袂堪你邀恁吼，请你即马落去楼骹，咱楼骹有准备肉粽，你到楼骹食咧，吼，才阁起来。哦，如果你若袂堪你腰里有糖尿病的人吼，会通即摆先落去小可食一物件咧吼。啊，总是若会当留到最后是足感谢啦吼。如果会通留到咱规个选举啊礼拜结束吼。中文27，所以是173。174。OK， 啊，咱第2次发票174，我来收转来174吼，所以过半数是88吼，174吼，好来，拜托您开始开票好不好？好。
我因咧计票中间吼，我阁来拜托一项代志吼。南门教会吼是1953年吼，国外节开始设立第一遍礼拜，所以咱阁到2023，阁1年半，咱的教会进入70周年的纪念吼。即马有咧开始计划讲70周年，咱会通做啥物代志？当然中间可能会出一本纪念册吼。所以如果你若有时间，你甲南门教会的关系，我真希望咱大家来投稿啦吼。你伫什么时阵来南门教会？这个教会有互你什么款的感觉，还是讲建议，还是讲有什么款的欢喜，各种的代志。如果你若有时间，咱会使拿写吼。你甲南门教会关系的文章，也是见证拢无要紧吼。咱伫2023年的国外节，咱就要庆祝70周年啊吼。所以请咱把这个代志放伫心内，有机会你拿写看卖吼，写看卖者。咱可能要进行第3轮了，可能了哦，看他们还在计票。各位兄弟，如果咱头先有讲吼，如果这届那还没有选出来，第3次我们就要用最高票的2位选1位哈。大概刚刚已经同意了哈，我们看看，对，有过半数吗？OK 兄弟姊妹，咱第2届的选举已经出来啊吼，所以请你，咱即马票数拢伫悬顶吼，头先咱已经有同意讲取最高票的2位进行第3次吼，所以请咱第3摆要选的人，请咱你看起来是对石伯刚跟杨明章里面来选1位哈。只有这2位，你其他勾的就变成废票。大家有清楚吼？
那我们发出第3次的张乐的选票，什么色的？粉红色的哈，粉红色的2位选1位哈，我们希望第3次就能够结束哈。石伯刚跟杨明章哈，我们2位选1位。咱这轮敢来当对这2个内底选一个吼，他到第2轮还是有人错吼，还是有废票，选到当选的人去了。即马请你摕第3张粉红色的哈，选票2个选1个哈，请你卖个选其他呀哈，刚才石伯刚跟杨明章里面你就勾1个哈，也不要2个都勾哈，勾1个哈。要未摕到，请搁继续举手一下好不好？还没拿到票的后面还有，迄个。嘉宏后面那个梅老师他们还没有拿到，楼上还有谁没拿到？请你举手一下，因较好知影，较好辨识较紧。迄个石伯刚跟杨明章，你就勾1个哈，不要2个都勾哈，那变成废票。石伯刚跟杨明章我们希望这次就能够选出来哈。要人要未摕到未？要够有人要未摕到哈。2位选1位哈，2位选1位。如果然后拜托咱党纲跟修起来哈，这个2位只有选1位哈，我们应该这一次会快一点哈。好我们还剩下的是吧？剩下空白的。2位选1位，要不要继续？粉红色第3次票有人要未摕到未？还有人没拿到吗？请你举手要未摕到的人，都有了哈。我们现在就开始收票哈，收到等来哈。好，粉红色的选票我们现在回收了，还有人没有选完吗？好，然后咱开始来审哈，大概都交了哈，选票都交了哈。等一下看看，我们就在这里算就好。叶医师就把它丢在，就放在这里2。就在这里31哦。也要帮忙打开，就成2杯。那个粉红色的选票大家都交了吗？那个中央兄，发几张票？
咱张罗第三届发票169吼，169，所以过半数是85。我相信2个选1个应该是可以的吼，除非说2个旗鼓相当的开，咱发169票出去。多谢咱大家耐心吼，应该这届。咱张罗应该这回看会通顺序无吼？咱看下要继续来选4位执事吼，拜托你先看好势吼。这个候选人拢总8位，我们要选出4位，所以看下执事的票吼，第一遍看什么颜色，你就勾4位哈。你要勾谁？你先想一下哈。咱看下票算落去哈。这8位里面，你就勾4位哈。等一下发票的时候，你先想好势。拜托咱即马其他无咧迄落几个中级拜托出来，咱来倒分技术的选票，好不好？咱技术选票即马先分落去哈。这边在计票，我们先花执事的选票，好，时间较节省一下哈。技术的选票者，拜托来倒分者。全部所以技术的选票，拜托互因拿分者吼。咱这次第一遍选票是迄个金黄色的吼，金黄色这张选票是执事的吼，请你交4位吼，交4位。来请会员咱这咧分执事的选票吼，所以请你楼顶再拜托咱倒分者。是的吼，有人咧建议啦吼，即马毋知在场的执事会通出来一个袂吼？你来在场，大家知影是甚物人吼？人甲名小斗一下吼。在场即马执事的候选人，请你来头前一个好无？互大家知影你是甚物人，你较迄落拜托吼。拜托匡瑞，有兰姐、旭哲、宜安。惠瑜、寿伦、玲玲、任欢，照这个次序你徛过来吼，大家稍微较知一下。拜托咱执事候选人请来头前一个，有在场的。少2张没有交出来。有在场的，惠瑜玲玲有伫咧无？叫一下哈，赶紧叫一下哈。我们现在在花执事的选票哈，执事的是金黄色。拜托技术候选人来头前一个，迄个玉兰，请你来紧出来一下，咱很快让大家认识一下，就下去了哈。拜托技术候选人小起来，互大家小知一下哈。人个匡瑞在吗？匡瑞，拜托一下，来请来头前一个哈。旭哲有伫咧，旭哲在这里吗？拜托，匡瑞，你在。你也可以啦，你要做，站在匡瑞、玉兰、旭哲、宜安在吗？宜安在吗？没有，好。叫次序哈，迄个
你们要站2排哦。哎，拜托技术好酸点快一点，我们就先上来一下。那个啊，寿伦，他们如果要这样，要站照次序哦，大家熟悉一下。匡瑞，各位玉兰你的，玉兰在吗？哎，玉兰不在啦。头上有快。好啊，旭哲请举手者，旭哲哈，宜安请举手者，宜安啊，然后慧瑜，寿伦，00，跟任宽，好啊，我们这8位里面要选4位，请你勾选4位哈，得下，这只请您回座哈，好，请您回座。这边还有谁？没有收啊，1张就已经丢到不知道这个6000收钱。对。啊，咱即马这次选4个吼是金黄色的单子，有没有人还没拿到？直视的选票第1次还没有拿到，请举手一下。还没有拿到，请举手。我们现在已经在收票了哈，有没有？有没有？我们第3次丢了选举吼，哦，足激烈啦吼。我们花了迄个中央遐咱花几票，160几。我来宣布一下吼，咱丢了第3摆选举发票169，总是干那收回来167，有2票没有收回来，所以85过半，杨明章多过半啊。石博刚81票哈，就是我们就很这样，所以咱大概就是杨明。呀，咱甲杨明章泡泡来个恭喜哈，加一下。好啊，我们现在要开迄个直视的第1次选票，我们要收回来。还有人没拿到吗？金黄色的，选4位，勾4位，已经动算丢了，请你们唔通交啊吼，勾4位。好，我们开始来开票好不好？开始，拜托，迄个8位里面选4位哈，我们看看总共花票花多少。还有人金黄色的直视选票还没拿回来吗？
咱这次发票169票所以若要过半是85啦85票我们不晓得收多少票回来现在看看，如果你若要先走，你小可讲一下啦还是讲你票，头阵咱张的选票发169，收回来160几有2张没有回来所以小可给咱知一下现在只是选4位你们就开发票169要过半数是85咱来调查一下，咱教会疫苗的覆盖率到底几趴好不好？你2剂都打完了，小可举一个手一下好不好？2剂都打完了，我大概我想7成8成应该有了咱家拢为了7成8成应该有了拍摄，咱中间有人都没有打疫苗吗？因为身体状况有没有在座的？有没有人没打疫苗的？他少年梁丽珍伊拢无去做。有一些人的身体状况不容许他打疫苗也爱较细理解较细理解。所以咱教会疫苗的覆盖率大概有7成8成的了至少今仔日来遮的咱真欢喜教会内底有一寡少年的世代在交替一直起来那是一个很好的现象真欢喜的事。
咱这次的选举即马开票了吼，互因统计一下吼。咱这次第一遍发票169吼，过半数的85啦吼，85。咱多谢，感谢。咱感谢咱原来的这些技术拢已经选了吼，真感谢咱大家的这个辛苦，咱继续咱唱来，我想咱先祈祷咱来唱上英诗甲祝祷吼，咱今日选举真顺遂，咱大家准备来食饭，做伙来感谢。是阮听来主愿感谢你通过阮的会员大会证人用圣神的感动下面选出阮教会的长老甲执事，恳求主你赏赐对顶面来智慧、聪明、能力，也互因愿意成做证人的守护者，来为着阮来敬献。恳求你祝福保守阮的中执会以及阮的教会。感谢你，互阮今日真顺遂来互调出你的工人。头前的道路需要上帝你继续的引带甲带领，愿同心祈祷，靠耶稣的名，阿门。多谢大家，咱三个吟上扬386首，上扬下3部书祝祷。天的万邦万国万民，敬拜上帝被叫圣心，我罗桑为你的上帝，尊名流传，你到万世。来领受上帝祝福，愿主耶稣基督救赎的恩典，天父上帝无限无条件的疼痛，圣神的相通安慰帮赞引带，甲阮新选出的中职、旧任的中职，以及阮正大家三合一个对这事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麦倒。
真感谢咱大家耐心吼，请继续为着咱的中集会来祈祷，多谢。你如果肉粽搁摕倒去厝真换吼，欢迎你到地下室吼，咱遐有咖啡通好配吼，会通伫遐来开讲。欢迎你留到地下室，做伙来食饭吼，做伙来食肉粽，多谢。